下面我们介绍踝关节相关疾病的第二个疾病，跟痛症。那跟痛症的这个疾病在临床上非常常见，发病率非常高，尤其多见于40到60岁的中老年肥胖患者。40到60岁，从中医讲是属于说肝肾亏虚，这个时候开始出现了。肥胖患者相对的他体重比较重，是吧？那比较重的体重重了以后，他脚踝部、足跟部，他所承受的压力就比较大，更加容易出现疼痛、损伤症状。所以他的发病特点来讲呢，一个有个年龄，就是40岁到60岁之间。还有一个就是说肥胖人群比较多了，那这个瘦的人是不是就不容易发呢？也容易发，主要多见于什么呢？有一个职业性的劳损，举个例子，像是运动员啊，尤其是这种跑步的运动员啊，短跑的、长跑的、跨栏的等等，容易出现这个跟痛症。那这个跟痛症要注意的，它是一个系列疾病，尽管症状来讲，它都是指的是跟骨下的组织，由于经脉性损伤引起的一种无菌性炎症。总的来讲，它病变性质来讲，都是一个围绕跟骨脚踝部的一个，尤其是围绕跟骨部位的一个无菌性炎症。但是它这个无菌性炎症引共同的病变特点是都属于无菌性炎症，但是它我们讲，它是一个系列症状，也就是说它包括了一个以足跟骨结节为中心的一个系列疾病。那它的系列疾病呢，我们讲主要是临床特点来讲，以跟骨下的肿胀、疼痛以及足跟部不能着地行走为主要特征。这个系列症的共同的特点，跟骨下的肿胀、疼痛以及足跟部不能着地行走为主要特点。但是这个跟痛症，我们讲实际上它是一个系列症，所谓的系列就是实际上我们通常讲的就包括了以下几种疾病就是说每个人尽管他症状来讲都是以跟痛症为他的主要症状，但是他又如果我们把它细分一下，又可以分为以下几块疾病。第一个是跟腱支点的滑囊炎滑囊炎要注意的，它跟腱支点滑囊炎尽管它是以滑囊的病变为主要的一个特点，但是实际上如果有跟腱支点滑囊炎这个疾病的话，很多病人都合并有一个什么呢？跟腱的损伤因为跟腱滑囊炎识别是引起跟腱滑囊炎一个主要原因就是什么？是跟腱跟滑囊之间的一个反复摩擦，首先引起跟腱滑囊损伤。那滑囊损伤以后，就是滑囊我们讲这一次跟腱跟跟骨结节之间是起到一个什么作用起到一种润滑和保护作用，是吧？那这个滑囊炎了以后，接下去就是发生一个什么跟腱炎、跟腱损伤。因为这个滑囊的润滑和保护作用丧失了以后怎么样，或者减弱了以后，就是跟腱跟跟骨结节之间是不是就是一个产生一个直接摩擦，那这个时候就出现跟腱炎。如果跟腱炎再发展下去，就是什么跟腱断裂所以说跟腱支点滑囊炎一般来讲是滑囊炎在前，就是先发生滑囊病变，然后再接下去发生跟腱本身的炎症，然后再接下去就是跟腱断裂所以它实际上是一个后面就没讲下去了，就讲到这个滑囊炎就为止了。实际上要大家要从疾病上要理解的，先是滑囊炎，这是跟腱炎，这是跟腱断裂，系列症系列的。所以它这个疾病发展来讲，如果你没有第一个阶段没有及时的把它阻断掉的话，那这个接下来就是跟腱炎了，然后这就是跟腱断裂了所以像这个跑步运动员，你在跟腱支点滑囊炎这个时候就及时的治疗如果你这个时候延误治疗，接下来就是跟腱损伤了跟腱损伤如果再不及时治疗，还要参加训练，接下来也就是跟腱断裂第二个疾病，跟骨下脂肪垫炎
脂肪定义我们讲到过了，比较有代表性的就是什么，就是什么髌骨下的脂肪垫老成，是吧？那这个时候我们讲的根骨下面也有一个脂肪垫，那这个脂肪垫跟这个根骨下，我们讲刚才讲到的还有一个什么组织啊，起到一个缓冲跟保护作用的，除了一个脂肪垫以外还有一个什么东西啊，啊，根骨结节下面还有一个什么东西啊，黄脑，是吧？黄脑。所以说对这个我们讲人在站立位的时候，对根骨下面起到一个保护作用的，实际上两个东西，一个是脂肪垫，第二个是什么呢？黄脑。黄脑是起到一个主要的润滑作用，而脂肪垫起到主要一个缓冲作用。啊，缓冲作用，就像我们人从这个高处跳到地面上，为什么不会引起根骨骨折呢？就是说在脂肪垫就垫在这里面，脂肪垫就是说在足根部接触地面的一刹那，它会压缩，压缩的时候我们讲脂肪垫的压缩过程中会吸收巨大的能量，就把绝大的能量都吸收掉了。啊，所以说长时间的站立或者说跳跃会引起脂肪垫劳损。所以这个损伤机理是不一样的，要注意的。跟腱撕裂黄脑炎或者跟腱炎或者跟腱断裂，一般是指的是在跑步状态下或者长时间行走的时候出现损伤的。而脂肪垫损伤是在 是一种什么，是一种纵向的一种跳跃的力量损伤。一个是一个牵拉力量的损伤。那根骨骨垢炎呢，要注意了，骨垢炎一般多见于什么呢？青壮年比较多发，或者说青少年，啊，就是说指的是根骨骨后还没有完全骨化的时候，这个时候受到损伤，这个时候就容易出现根骨骨后炎。啊，举个例子，以前有报道有一个，我记得是非常年轻的一个，是小学生还是中学生，我不知道，忘记掉了。就是他父亲啊，叫他就参加成人马拉松比赛，就是让他从小就参加长跑，啊，有没有看到过啊？我忘掉了，反正是谁发的，有个小，好像小女孩，啊，这个小女孩实际上后来呢，实际上她这个家长这个训练方法是非常不科学的，是不主张小很小的人参加长跑的，长跑又实际上是呢，他实际上给他留下了一个后遗症，就是引起了就是非常出现这个问题，就是根骨骨后炎。骨后炎了以后就出现形成什么，就是说形成它成年以后它这个骨后就是说形态的异常，形起骨后的过早的骨化，还有一个呢形起骨后本身的损伤，有可能就形成的嘛，它成年以后就是说这个脚啊就是畸形啊，骨后发育异常啊，而且非常容易出现跟痛症。所以从早期来讲，一种我们讲它这个训练方法实际上有点像拔苗助长一样的啊，所以小孩子啊不能长时间的从事这种长距离的长高强度的这种跑步训练啊，而且长时间的跑步或者行走的话还会引起足底的一个直筋膜出现炎症，那直筋膜炎症以后呢，因为直筋膜附近有非常丰富的足底的一个神经管在直筋膜的附近通过，所以如果说直筋膜炎症的话，除了出现除了出现足跟下面，也就是整个脚底的一个疼痛以外，还会出现一个什么周围的一个神经血管的受压症状。啊，那顺序性的跟痛症呢，主要指的是老年人，啊，出现一种病程比较缓慢的，啊。足根部的疼痛，但是你就具体你说他哪个地方疼痛，他又不是很明确，就是以足根部的疼痛为主。那他是跟足根部的疼痛，我们通常讲为就是把它纳为一个顺序性的疼痛症，啊，所以说我们讲的跟痛等，大家主要的要掌握它的主要的症状，共同的症状是以根骨下的肿胀疼痛以及足根部不能着地行走为它的主要的共同症状。如果把它细分以外，我们讲实际上是包含了五种疾病，啊，所以说尽管大家张三李四啊都是得跟痛症，但是他我一定要把它诊断，具体是属于什么原因引起的跟痛症。那这五种情况引起的跟痛症，在临床上很多都是交叉的，要注意的，
很多人都不是单纯的是某一个疾病，而是有两种或者两种以上的混杂在一起啊。所以呢，我们足跟痛这个疾病怎样是非常复杂啊。如果它损伤可能是连几个同时产生啊，也就是可能呢既有滑囊炎又有跟腱炎是吧，又有脂肪链损伤啊，又有这个支筋膜损伤等等啊。所以呢这个对临床也去重视。所以说从病因病机来讲，我们讲要掌握它每一个具体的引起跟痛症的疾病的特点啊。那这书上也讲到了，第一个跟腱支点滑囊炎很多都是什么，除了跟职业特点以外，举个例子，像运动员跑步的啊，长跑的、短跑的、长跑的，对运动员容易出现以外，还有一个跟生活方面来讲呢，主要是我们讲有的时候穿高跟鞋比较有关系，不一定说穿高跟鞋，就是说跟腱跟鞋子之间那个空隙非常窄，长时间受到挤压，容易出现什么呢？就是说跟腱支点滑囊炎。跟腱支点滑囊炎要注意了，穿高跟鞋不是主要的，主要是一个职业性损伤啊，像跑步啊、啊、跳远啊等等。啊，就是肌腱做一个长时间的反复的一个运动，就是跟腱受到长时间的一个反复的牵拉运动啊。第二个跟骨下脂肪垫炎，首先它这个损伤来讲是一个力的特点要掌握，它是一个纵向的一个力，纵向的力是什么，跳跃受受伤啊，像跳高啊、跳远啊啊，就是经常使这个脂肪垫受到一个强大力量的冲击啊，这个脂肪垫损伤的特点。还有一种情况下呢，脂肪垫是急性损伤，都建立什么情况呢？非常有显著的特点的，就是说举个例子，走路的时候啊，本来这个路是很平的，是一个柏油马路，突然这个柏油马路上面有一个很尖的一个，假如一个三角形的一个小石子在那边，然后呢你刚好这个人呢又是没穿鞋子，假如赤脚行走啊，或者这个鞋底很薄，那这个很尖的东西呢刺中了这个足跟部的脂肪垫，那这个是非常非常容易损伤的啊，非常损。就是说脂肪垫的病变特点是什么，就是它最怕这种比较尖锐的这种东西啊，因为它整个的话它是抗挤压能力是非常强的，但是它把尖的东西呢一刺就破，而它一个点刺破以后它整个就松散掉了啊，所以呢这个要注意的，就是说脂肪垫损伤最怕这个东西啊，很细的很尖的这种硬物特别容易损伤这个脂肪垫啊，这是第二个跟骨间脂肪垫损伤特点。还有一个骨后炎啊，要掌握它这个发病的年龄，一般多建议青少年的生长发育期啊，也就是说从6岁到14岁这段时间，六岁是不是小学开始了？一般小学一年级了，是吧？十四岁什么时候？大家算算看，六岁到十二岁，啊，小学毕业差不多到初中，啊，就是小学跟初中阶段，这个时候，这个年龄段的时候，病人出现跟痛症，首先要考虑的就是什么？骨后炎，啊，所以第三个，跟骨后炎。要抓牢它的一个特点就是什么呢，6到14岁相当于小学到初中阶段，还有一个呢有一个什么长时间的运动损伤病史。所以小学跟初中生啊，其实从事跑步啊、跳远啊、跳高这种运动实际上是不合适的啊，但是很多职业性的运动员往往从那个时候就开始训练了，所以这个时候如果是你这个运动啊训练的长度没有掌握好，就非常容易发生这个疾病，就是跟骨后炎啊。第四个支筋膜炎啊，支筋膜炎主要是指的是什么呢，就是长时间站立或者说扁平足，这个时候使支筋膜长期处于一种紧张的牵拉状态啊啊，支筋膜我们看一下啊啊，支筋膜相当于呢，这个就是支筋膜，相当于足底长韧带，啊，那这个整个都属于支筋膜的范围。那如果长期站立，啊，或者说扁平足，那是不是相当于使这个
足底的一个长韧带，啊，包括腓骨长肌腱等等，那这个整个都属于，尤其是这个足底长韧带，那这个是属于直筋膜的一个主要组成部分，是不是长期处于一种牵拉状态啊？那这种长期牵拉状态的话，就是说容易引起什么？它这个起止点出现一个充血渗出，时间长了以后出现骨刺。那这个骨刺呢，多见于什么呢？多见于这个支骨的一个啊，这个是指点支骨底部韧带啊，就是支骨的一个末端。然后还有一个呢，它是根骨的前端。疼痛腰痛点多出现于这两个部位是最明显的，也就是它骨的增生点。从腰痛点来讲，处于整个足底啊，整个足底啊，就是出现一个疼痛啊。那这个是直筋膜炎的一个特点啊。那肾虚型根痛的话呢，啊，肾虚型根痛有一个年龄，就是说老年人啊，老年人有他随着皮肤的变薄或者根骨下的脂肪垫的萎缩等等，就是容易出现一个什么呢？钙化，也就是说骨质变得疏松啊，就是骨骼发生脱钙啊。那这个时候呢，就出现一个什么呢？肾虚型的根痛症。就是说肾虚型根痛症的特点是什么呢？就是找不到非常明确的一个压痛点啊，而且他的病人描述来讲呢，就是说表现为这根骨里面的疼痛啊，根骨里面，而且他跟这个站立姿势时间长短没有明显的关系，就是在卧，就是躺在床上他也感到根骨疼痛啊。那样子如果是脂肪垫劳损啊这些疼痛，那就是在站立位的时候他疼痛是加重的，然后他什么，他如果说他是在卧床的，那他这个就疼痛就会减轻。好，那下面我们再看一下他这个每个类型的这个痛的一个特点啊。首先根骨脂垫黄囊炎，它的根腱的附着部位出现肿胀疼痛，是吧？啊，在根骨后上方呢有一个软骨压的隆起啊。那根骨脂肪垫损伤呢，在根骨下方有压痛啊，但是呢它没有囊性的感觉，什么？因为它是属于脂肪垫啊，不是属于黄囊病变啊。那骨后炎呢，应该有个发病的年龄，6到14岁啊，而且它的根骨结节后下部位出现疼痛，而且有一个轻微的肿胀啊。那这个呢，骨后炎的诊断呢，一定要结合 X 片啊。那 X 片的特点来讲呢，一往往显示骨后变扁平，密度呈不均匀的增高，外形不规则啊，外形不规则是非常重要的啊。而且骨后线来讲出现增宽啊，所以外形不规则呢，就导致就是说成年以后，它的骨后，它这个根骨啊，就容易出现变形啊。那直筋膜呢，它这个根骨的下面出现疼痛，而且表现为足底部出现疼痛，而且它这个直筋膜炎的特点来讲呢，它跟这个行走非常有关系，就是行走时间一长以后出现明显的疼痛加重。而且刚开始行走的时候它疼痛特别明显，那这个是直筋膜炎的特点啊。第五个肾虚型根痛症的话，它就是出现主要的特点就是酸痛乏力为主啊，而且从这个 X 线表现来讲呢，主要表现为什么，就是骨密度的下降啊，就是类似于什么呢，骨质疏松的一个症状啊，骨质疏松的症状。那我还有呢，我们讲到这里呢，我们再比较简要的介绍一下这个根骨的一些特点啊。因为根骨我们讲它从承受程度来讲呢，应该承受了每个根骨都承受了人体重量的50%左右啊。那根骨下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结构，就是一个脂肪垫跟滑液囊，它起到一个吸收跟减轻这种震荡的作用啊。所以说我们讲，当如果说这个场地太硬，跑跳时落地的时候姿势欠佳，这个时候重心主要落在足根部的话，引起足根部的一个脂肪垫的啊滑液囊，还有呢就是说损伤以后就出现脂肪垫的充血肿胀啊，滑液囊损伤以后就呢出现一个肾增多、囊壁增厚，还有骨膜增生等等病理改变，同时出现一个根底部的疼痛啊。那由于反复的劳损、体重增加或者过多的一种职业性的运动特点，是直筋膜、拇胆屈肌、
脂肪肌和脂肪韧带等等，这一级复杂的根骨底部肌的部位受到反复的牵拉，那这种反复的牵拉容易引起一种慢性的一种炎症过程啊。那这种膝出跟肾出并存，并且逐渐发展成一种骨刺，骨刺的发生位置要注意，骨刺一般来讲呢，它是在一个哪个地方受力最集中啊，往往就在哪个地方出现一种骨刺，这样骨刺实际上就是骨刺增生啊。那如果说当骨刺增生的方向与受力点的方向成垂直位置的时候，这个时候就容易出现根痛症啊。所以有的人，老年人，我们讲他的足根部，很多老年人都会出现骨刺，但是为什么有的人会出现根痛症，有的人没有呢？啊，实际上它跟骨刺的生长方向是有关系的啊。但是骨刺的生长方向，我们讲它有个特点，就是说它这个长骨刺的地方，往往就是什么呢？就是人体的这个受力比较强，同时它这个骨骼的本身的承受力又比较弱的这个点，往往就是它的骨质增生的一个易发点。如果说它的骨质增生的一个位置刚好跟这个受力的方向成一个垂直位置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就容易出现根痛症啊。所以呢，它的根痛症会不会出现发生，同样都是骨质增生，主要是跟它的受力是非常有关系的啊。那这个受症状来讲，我们讲首先如果说出现根痛症的话，它首先有一个什么静脉性的一个根底的一个损伤病史。那这个损伤病史，我们讲不可以是急性的。举个例子，像我们走路的时候有一个硬物啊，有一个尖锐的硬物损伤，引起脂肪内损伤，或者说有一个什么，有的时候它可以有一个职业性的一个损伤病史。所以呢，在根痛症的时候多发运动员。那运动员的时候，我们有的时候也要仔细的询问一下这个运动员的他的职业的特点啊，就是有一个经脉性的根底损伤史啊。第二个，他根底部疼痛的话，初期时候仅仅是一个根底部的酸胀感，然后逐渐发展成为一个疼痛非常明显啊，运动以后疼痛加重，而休息以后症状能够减轻。但是这个特点，运动以后疼痛加重，休息以后症状减轻呢，要跟肾虚型腰痛的它没有这个特点啊。肾虚型的根痛症的话，它是没有跟休息是没什么关系的啊。有的时候甚至在休息的时候它更加酸胀感更加明显啊，像老年人的根痛症很多就有这个特点啊。第三个，就是在站立行走或者跑跳的时候，足跟不敢着地啊，呈颠阻间坡型。那颠阻间坡型呢，在某大家想想看，在哪种情况下他这个颠足间坡行，颠起足间来行走反而更加痛啊？对了，这个东西说对了，是支筋膜炎啊。支筋膜炎的话，它是反而不能用足间行走啊。除了支筋膜炎以外呢，其他的一些疾病，它为了避免足根部受力，有的时候它走路的时候习惯用脚尖着力啊，也就是足掌的前面部分前脚掌着地。啊，而支筋膜炎它不行，因为支筋膜炎它在颠起足尖了以后，它更加受到牵拉了，啊，所以呢，这个我们讲也并不是说每一个病人他都呈表现出这个特点，啊，我们再看一下他的一个体征，啊，那体征来讲呢，我们讲不同的疾病它这个体征来讲呢略微有差异，啊，但是呢有一个第一点，它是共同的，啊，就是出现一个足底部的肿胀。啊，同时呢，我们用手去触摸的话，会发现这个局部的皮肤增厚，啊，那它这个肿胀呢，我们讲它往往来讲不是说弥漫性的、非常严重的一个足根部的肿胀，啊，它的肿胀程度是比较轻的，啊，压痛点非常重要，啊，第二点呢，就是一般来讲明显的压痛点，所以足根部疼痛的话，要找到一个确切的最严重的一个压痛点，那这个压痛点的部位往往就是它这个病变所在部位。举个例子，像跟腱支点滑囊炎，它就是在跟腱的后面，是吧？那跟腱炎就是整个跟腱的一个疼痛，是吧？啊，举个例子，像脂肪垫损伤和跟骨下滑囊炎的压痛点就在根底的中部或者偏内侧，啊，就是整个脚底的根部的一个中部或者偏内侧。根骨骨膜炎的话，它的压痛点呢往往在根底的后偏外侧啊。
根骨骨刺的压痛点呢，往往在根骨脂肪垫的前面，根骨结节前的内侧，啊，那这个是一个几个主要的压痛点的位置。第三个，根骨有骨刺的话呢，足底根骨基底部结节处可以触及到一个骨性的隆起，也就是它的足底根部啊，表面是凹凸不平的，啊，那这个呢，一般都建议什么？就是说年轻的时候有一个骨后炎，然后长大了以后呢，有一个根骨的一种骨刺的不规的增生啊，同时呢，我们讲在这个摸上去呢，它这个隆起呢，往往有的时候是一种骨性的隆起。啊，再看我们再看一下治疗，啊，那治疗来讲呢，总的一个原则是疏经通络，活血止痛，啊，那取穴来讲呢，我们讲以局部取穴为主，啊，局部取穴为主。啊，那具体的手法我们就不讲了，啊，那我们下面我们在这里了解一下这个有针对性的疾病的一些具体的操作方法，啊，那有针对性疾病操作方法呢，首先主要是一个，第一个我们主要看一下这个，啊，根骨指点黄囊炎的治疗，啊，那根骨指点黄囊炎呢，我们讲取俯卧位，啊，屈膝60度左右。然后呢，一个手拿住做患者做背屈位固定，使根腱处于紧张状态，然后呢对准根腱滑囊的话做一个侧击法，那这个作用来讲主要促进局部的血液循环，使囊壁破裂，液体吸收，那这个要注意的，这个一定要在用的时候呢，一般都用于年，就是说急性的，而且这个呢早期的病变可以用这种方法啊，但是呢对于这种慢性的我们讲不能用这种方法啊，那这个呢方法我们讲供参考，啊啊，那支筋膜的治疗来讲呢，我们讲书上讲到的，采用这个钉制器啊、点艾啊、碾揉压痛点呢，我们认为呢这个不是主要的，啊，主要的我们讲主要是一个采用局部的点艾或者点揉，啊，这配合足底部的擦法跟推法，啊，就是以里筋和局部的软组织松解手法为主。那具体的操作来讲呢，我们可以分为以下几步操作，啊，就是我们临床的常规操作方法，啊，大家看一下黑板，啊，对于根痛症的一些常规的操作方法，我们主要分为以下几步进行。第一步，我们讲去俯卧位，啊，用滚法，啊，这个是滚法，啊，用滚法从足底根部到足心部进行往返治疗，啊，而且可以与艾柔法交替进行，啊。因为俯卧位的话，它整个足底包括足根部就暴露出来了，啊，那个滚法跟这个艾柔法操作过以后呢，然后用拇指重点艾柔足根部根骨基底结节部位，啊，那这个艾柔法呢，我们讲一定要有一种温热感，啊，就是时间来讲要充分，啊，一般来讲采用拇指的指腹，啊，对于痛点周围重点进行一个艾柔法，时间要长。第三步呢，就是说从足根部沿着支筋膜方向采用擦法，啊，就是假如这是一个脚掌，啊，那我们脚跟的左边采用一个擦法，啊，擦法，这个擦法是非常重要的，啊，对于支筋膜，重点在支筋膜也可以起到很好的作用，同时在擦的时候，我们讲根骨也一起擦到了，所以对于脂肪垫劳损、骨后炎，是吧，都可以起到作用。那擦法我们就除了擦以外，我们也可以擦足根部位，啊，擦根足根部位的话，对这个根骨指点的滑囊炎，包括根茎炎，也可以起到一个治疗作用。所以擦法呢，重点是以解决一个支筋膜炎的问题，同时呢，对脂肪垫劳损也可以起到很好的治疗作用，啊啊。第四步呢，我们要采用是叩击法，啊，叩击法，啊，就是说用一个手握住它足支部，使足背屈，另外一手呢，就是说。一般来讲用的是拳眼，啊，对准骨刺生长的部位进行敲击，啊，那敲击的时候呢，要注意，要由我们通常讲描述为蜻蜓止水一样、点水一样的，什么频率要快，啊，假如我们这是一个足根部的，我们在叩击的什么呢？啊，就是用高频率的、快速的这种叩击，啊，那这个对于这个滑囊炎，还有一个呢脂肪垫劳损是非常效果非常好，就是叩得快。啊，高频率的，但力量要轻，就是说接触的一接触皮肤，要马上就要回来，啊，就高频率的轻扣法，啊，
那这个对于解除脂肪垫的劳损，包括根叶支链、黄脑叶根茎炎，效果都非常好的。因为你在叩击足底的时候，包括叩击脚掌的时候，是不是有一个足底是不是有一个背屈的动作啊？那背屈动作实际上对于什么根茎来讲起到一个理清作用，所以叩击的时候频率一定要快啊，而且要有弹性啊，要有弹性啊。这步手法完成以后呢，然后呢，再用什么？用掌根的艾柔或者磨法啊。掌根一般来讲就是用医生的掌根贴牢这个足根部位，然后呢进行一个啊艾柔法。那这个艾柔法呢，我们讲可以作用于整个脚掌啊，整个脚掌啊。那这个手法做完以后呢，我们当然也可以做一个什么呢？轻度的对踝关节足根部位做一个摇法。啊，就是一个手握住踝部，另一个手握住脚尖，然后做一个摇法啊。摇法呢，同时呢，做一个什么，可以对一个脚趾关节的一个屈伸啊，屈伸啊，可以起到一个理筋作用啊。那整个通过这个治疗，我们讲可以起到一个临床起到一个很好的治疗作用。那这为什么我把这个这五步手法列出来呢？因为这五步手法是把整个足根部相关的五个疾病的治疗都在一起了。啊，因为它我们讲在临床的这个疾病发生的话是有相关性的，啊，很多临床病例都不是一种病例，它很多把这个整个疾病它都是可以同时发生，啊，所以我们把这个形成一整套的一个组合手法，啊，那临床时候我们讲除了这个治疗以外，还要注意以下几点：第一个要注意休息，尤其要避免足底部的过多的与地面等硬物的触碰。那这个主要是保护脂肪垫，还有一个防止椎筋膜受伤，啊，还有一个呢，穿鞋的时候呢，不要穿这种很硬的啊，鞋底很硬的鞋，要穿软底鞋，啊，主要是呢，这个软底鞋主要是起到一种什么东西呢？起到一种替代性的缓冲作用，替代什么东西啊？替代黄囊跟脂肪垫，是吧？因为这个主要是保护足底部啊，因为我们足底部的保护作用，一个是脂肪垫，一个是黄囊，是吧？一个起韧滑作用，一个第二个起缓冲作用。那这个脂肪垫损伤到黄囊也了，那这个时候我们讲穿软底鞋的话，可以起到一个部分的一个缓冲保护作用。啊，那同时呢，我们讲也可以教患者呢，临睡之前先用热水泡脚，是吧？每天睡觉之前用热水泡脚，热水泡脚泡好以后呢，然后呢教自己要病人自己啊，用这个泉眼啊，对这个足根部位进行轻轻的叩击，啊，轻轻叩击，那这个方法非常有效的，啊，叫病人这个睡觉之前用热水泡脚，然后呢，为了提高好的效果，也可以在热水用什么代替啊？用药代替，用中药，啊，像这个桃红四物汤啊，把它煎起来，是吧？然后呢，把它煎煮热，然后呢，把脚整个脚泡在这个中药里面。然后呢，再配合局部的按摩，那这个时候可以起到很好的效果。那这种病人，我们也可以教病人呢，适当的去做一下足月，是吧？足底按摩，那这个时候有的时候呢，也可以起到很好的治疗作用。啊，好，我们今天的课就介绍到这里。